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最近呢，这不是中招了吗？刚好这声音呢还有点没变过来，没怎么上班，所以加了好多机器和私信。我在看私信的时候，发现好多朋友问我关于尼康700200的一些问题，所以今天呢，咱们再来做一个视频，详细的说一下700200的一些故障。这款镜头最常见的一个故障就是不能自动对焦，半按快门没有反应。视频里这支镜头就是半按快门。对焦视窗马达一点动作都没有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马达可以对焦，但是它的噪音比较大。这两种情况其实都是马达的问题，只不过损坏的程度不一样而已。出现这个问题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镜头长时间不用，马达受潮了，然后出现不能自动对焦或者是对焦异响的情况。如果你的镜头是好的，那怎么避免这个问题呢？除了注意防潮以外，我们还要注意的就是，如果你长时间不用了，1个月或者是半个月没有用了，一定要把镜头拿出来活动活动，让它自动对焦运动运动。如果你能保证经常使用这个镜头，或者经常让它活动，那它这个马达就很少坏。我们一块来看一下它这只马达的状态。出乎意料之外呀，这个马达之前修过，下半部分是用胶粘过的，而且马达的定子部分，这里是粘过的。而且马达定子部分的胶也被抠过。正常情况下，这个马达不能自动对焦的原因就是定子和转子之间出现了氧化层，我们需要给它清理掉。这个氧化层不是那么好清理的，如果清理太轻，就会出现清理的不是很彻底，然后出现返修。如果清理的太重呢，会伤到马达，也会出现返修。我们这款镜头已经修理了几百个了，经验可以说是非常丰富。如果你的镜头没有修过，出现不能自动对焦的问题，修过以后绝对不会出现返修的情况。然后我们对马达进行打磨，这个就是打磨以后的效果。因为这个马达之前已经被拆解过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所以我们还需要装起来进行最后一步测试。我们把光电部件装好，还没有装浅镜片，然后我们装在相机上测试一下。马达自动很快，没有噪音，变换焦段，对焦功能也正常。下面我们全部装好，然后来测一下。全部装下来以后，我们再来测试。镜头对焦很快，合焦也不犹豫，马达的功能基本已经修好。最后和大家说最重要的一个点，不管你的镜头马达是修过的还是没修过的，一定要多用。如果你多用，它这款镜头的马达就是不容易坏。如果你一放半年或者一放1年没有用它，那这个马达很容易就坏了。